我从12岁开始便四处游历，到如今已经走遍5州了。这一路上，我就是五哥哥的小尾巴，他去哪儿我就跟他去哪儿。小尾巴这个名字倒是挺可爱。嗯，我也这样觉得。那我以后就叫你小尾巴吧。嗯，好。我看你一路跟着这个战北野，你们俩有婚约啊？哪有这么好的事啊？只不过都是我自己一个人一厢情愿罢了。那你一路跟着他去了这么多地方，他一直不娶你，你就一直跟着？嗯，从我第一次见到五哥哥，我就笃定他就是我要嫁的男人。他愿意娶我则罢，实在不愿意，那就这样一直跟着他，追着他，护着他，我也知足了。你不委屈啊？不委屈啊。这辈子啊，能遇到一个自己真心喜欢的人，能为这份喜欢努力争取过，哪怕最终没有结果，也没有什么遗憾了呀。总好过老了以后跟自己的孩子说，你爹是我随随便便找的人，我自己真心喜欢的那个，我不敢去追，不敢去爱，最终错过了。哎，我才不要那样呢。只可惜啊，我追了五哥哥那么多年，他还是一见我就逃。你说他总是这样的话，哪能知道我有多么好，多么值得被爱啊。你追了他这么多年，他还一直躲你，说明你在他心里也很重要啊。真的呀？嗯，我帮帮你。好好。不过我怎么觉得你有些不怀好意啊？没有，我不怀好意呢，也只是对战北野。至于你嘛，我能让你名正言顺地跟着他，你干不干？干干。不过你要是敢对我五哥哥不利，可别给我翻脸无情啊。那就要看是哪种不利了。哎，走吧走吧。